今天来开箱昨天香港车展展的冰楼的2个车，看能不能开到隐藏。第一个先开这个缪拉的。有啲嘢唔知點樣講出口，算唔算係一種老派廝守？用眼神代替我所有訴求，一出戲睇到主角嘅哀愁，你眼光總會為劇情逗留。我偷偷練習過點樣牽手，沒研究過隱藏是啥意思？怕唐突冇勇氣伸出我手。回家的路兜了幾個街口，想問你好嗎，又怕講得太久。時間可唔可以慢啲流，停喺呢一刻就夠。你轉身一笑，融化我嘅宇宙。原諒我慢熱嘅節奏，用最古典方式去等候。蝴蝶喺心裏面飛舞，但我依然好怕醜，想將每一秒鐘都慢慢去參透。情話未曾講得出口，但心跳聲早已穿透。呢種矜持嘅溫柔，你又能否去接受？愛意已深厚，不急於揭曉晚笨先有嘅溫柔，一步步跟你試探年華會否為我停留。風吹起嘅衣袖，輕快掠過你手。我喜歡散步喺漫長嘅街頭，講天氣講到電影嘅配樂，只想每日同你步一步，填話